上一节提到了哈，有所谓伊麦芽寡糖，从分子式来看，我们身体可以运用的就是单糖类。那另外淀粉类呢，我们要把它分解成单糖这个或者酸糖可以用。单糖就是分子式有一个像葡萄糖像这样子的，果糖、半乳糖都是。那酸糖有2个，那多糖就一直连。那寡糖正好是介于在这个中间，所以人体没办法利用它，所以对身体没有负担嘛。所以它的运用道理大概是这样子所以对人体有这些用处。大家假如去观察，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便相大便的样子？这个健康的大便，这自己那个要去注意因为它我们的这个排泄的这个粪便，其实反映很多健康的讯息。什么是健康的便相？大家知道吗？第一个一定要让像香蕉一样，形状像香蕉，就表示什么？肠胃道畅通。假如有那个大肠癌或者肠胃有问题的，它会细细长长的被挤出来，细细长长的，这个有问题。所以像香蕉一样，就表示很畅通。形状、颜色像香蕉，黄色的表示什么？有益菌多，有维他命 B 群，造成黄色，倾向于黄色颜色。当然有时候其他食物会影响，包括会有这样子的一个。再来比较轻，可以浮在水面。假如在那个在马桶的话，它浮表示纤维质够，浮起来。这个就是健康的变相。它低热量，因为几乎不会被分解转换成这个所谓人体的这个负担，但是送到大肠以后，这些杆菌可以利用，比较不会蛀牙，才有这些好处。大概在用的时候，大概会有这样子的一个过程。所以大概有半年有这些过程。这讲到一些这个词，这个看一下。另外，这是龙总一位大肠直肠癌的这个主任王辉明先生，他那时候为我们所做的演讲在登在看一下，它里面有一个段在说明大肠癌形成的这个过程，这个影片。异黄胺、苯基嘌呤、代奥辛、英豆定苷这些化学分子会刺激我们细胞膜正常的分子接受体，然后这个一结合就会产生癌症。我放一个大肠癌的过程给你们看哈。现在目前科学医学真的进步，已经研究到奈米构造了哈。大肠癌给大家看，这是我们大肠的构造，好多细胞一个细胞，刚刚有画那个图，一个细胞连着一个细胞，然后形成一个腺体，里面分泌粘液。
然后我们这个细胞膜上面的很多接受体，这个细胞膜现在已经认为是细胞的神经系统，很多 antenna， 很多天线。那我们正常的大肠的细胞会分裂，6天分裂一次，很容易分裂，所以分裂的时候很容易受到这个分子的进攻 ，DNA 变化。那我们的细胞的分裂不能无限制的分裂哦，大概1次、2次、3次、50次就要死了哈，因为再分裂下去，它就那个终端利益越来越短，染色体越来越短，最后就死了。那这些致癌物现在已经知道会跟细胞膜有一个分子叫做细胞增生因子接受体，英文叫做 tyrosine kinase 酪氨酸动态酶。那一结合的话，它三度空间会构造会改变，2个酪氨酸一结合在一起就糟了，会产生1连串底下的磷酸化。这个讯息一种电位很奇妙，就是这种电位的传递会造成细胞分裂哈。那一共有已知道了6个分子，现在不讲。最后这个分子会传递到我们细胞膜里面的世界哈。这是我们细胞里面的构造，好多管子，纳米构造。这个分子会进到我们细胞核里面有一个窗户，这个窗户进去就另外一个世界，这么多世界，然后会启动很多酵素系统，把我们那个 DNA 原来被这个稳定蛋白质稳定的这些双股的 DNA 开始拆开来，变成单股，就是一开始就是我们的代奥辛，最后就变成这样，然后开始分裂，开始把单股拆开来，然后细胞就开始分裂了。那我刚刚讲过，分裂不能无限制，到了40代、50代，它自己会凋零死亡，这是细胞的自然 cycle， 会自己破掉而死亡。癌症是什么？癌症就忘掉，癌症的细胞不会，它那个端粒不会减少，自己会在一直窜上去，所以可以无限制的分裂。从2个、4个、8个、16、32、60、41、128、250，一直分裂，一直分裂，分裂到相当的程度的时候，它没有足够的营养来供应它分裂的物质，就停下来了，大约0.2公分。这个时候，它要继续分裂，一定要有人体的营养来供应它，然后它会分泌一种物质叫做血管增生因子，来刺激人体的微血管的细胞，这个微血管的细胞沿着这个讯号的来源长血管进去，这个就是癌症最可怕的地方，血管新生。我们人类自己长血管来喂这个癌症，这个血管新生。那血管长进去以后不得了了，这个癌细胞0.2公分如鱼得水，好多人供应它营养，砍筋呐，人工砍筋，就一开始长得好大好大的时候，它就会窜出来了，会沿着这个新生血管，这是一个细胞一个细胞。癌细胞会折出来，转移的。癌症可怕是转移的，就这样转移出去。我跟要乖乖生插鼻，对吧？它就是会这样转移出去，转移出去就到处侵犯人体，一步一步侵蚀人体，最后死亡。那大肠癌最容易跑到哪里呢？最容易跑到我们的肝。因为刚刚讲过，所有的肠道的血液的回流都要经过肝脏过滤，肝门静脉，所以癌细胞这样折流一关来，对，移民到肝脏，到了肝脏太好了，这好像那个美国的一样，这么多营养，那个癌细胞跑出来，从那个血管钻出来以后，发现这边没有人来抵抗它，就在这边定居移民成功，就是大肠癌肝脏转移。从小的变大，再转移，就会把肝脏破坏掉，然后死翘。这个过程要很久，这个过程要15年，还15年。好了，这个好，影片完了，对。所以我跟大家结论就是，吃肉真的会危害自己的健康，原因是肉食过量会造成酸性体质，产生很多慢性病，血管硬化、中风、老化。抗生素有肉嘛哈？就是他刚刚放的那一个图那个王医师在台中农总，他是
可能在台湾，接触看那个大肠癌症状最多的一个人，他的 case 大概全世界量很大。这不是光荣记录，因为台湾大肠癌很多，包括我自己的家族史都是如此。我自己的父亲算是被健康检查救了，他在大概10多年前这个台北市有免费的老人健康检查，包括他很讨厌去医院。免费健康检查，那附近的医院就天天打电话来催说免费的啦，来做了。结果他去，医生说，你要进一步检查，可能有大肠癌。就检查，果然还没有到第一期0.几期，马上做手术，就做其他治疗就好了。现在在活着但是医生就说，你们家族要进一步检查，有家族史，所以我那时候就去检查。做大肠镜，第一次检查马上就发现有息肉，马上剪掉。所以我现在定期会做大肠镜的检查。所以这些健康的这个讯息其实很值得我们注意。我们学校今年有一位这个同仁往生，大肠癌，才40岁左右可能40几岁吧他自己一直很这个没有去注意，他很抗拒西医，很抗拒西医的检查。去年底一直咳嗽，他以为就是感冒嘛，就看中医吃药，一直咳嗽没有好。我说你要去进检查了。他就笑一笑。后来我听他们朋友讲说，他不太愿意去看医生，相信中医。后来到今年初，就是过农历年的时候，已经没办法，就回家休养。再隔几个月，就家里传来说病危通知了，送到医院去。因为原来是他转移到肝，大肠转移到肝，转移到肺，就咳嗽是肺癌，就很可惜，就已经没办法再处理。刚刚讲到食物有吃对，我们自己身体要吃对，我们的精神食粮也要吃对。我们平常这个无明烦恼有5种食物，这5种食物都会让我们无明就越长越多。那智慧解脱的食物是什么？7觉支。经常训练念就是注意力或者记忆力，好的注意力，好的记忆力。择法去选择、判断。精进、喜、清安、禅定、舍，这个都是智慧的好的食物。另外，我为什么也会提到这个呢？
刚刚讲过阅读另外一个很重要的记录的习惯，大家有没有养成记录习惯？念、注意力、记忆力，其实有好的笔记习惯，这个可以帮助。我们习惯有时候光靠脑筋记，其实脑筋记忆有限，而且我们的记忆力常常会这个不准确，叫回忆的时候，常常不是那么准确。这也就是我为什么很多东西我尽量把它数位化，所有的文字、影音、图像尽量数位化，用电脑来管理。我很在意我头脑的食物正确不正确，所以电脑对我来讲是我大脑的延伸一样，我常常去确认正确不正确。所以我每次讲什么东西，我一定希望秀出原汁原味给大家看，来确认它的正确性。所以我很注重我的知识管理，我怎么去记录下来，然后再找到它。怎么再找到它？我第一个要有知识架构，你要建立一个知识架构，再来你有好的搜寻的方法，这些我都借由电脑的机能来帮助我记录。唯识学派、瑜伽行派也说明这个道理啊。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所有左右我们自己的一切是阿赖耶识嘛，我们的记忆库。我们记忆库假如不准确有问题，其实就产生很大的问题。而我尽量把我的记忆库用数位化的方式来管理，主要是让它透明化。我每天所吸收的知识，我希望自己跟别人都可以去检验它，可以让所有的人来检验我的资料库适当不适当，正确不正确。那我有这个好的资料库，比较容易自立立人了。你有没有注意到我上课讲到什么，我就尽量马上把一些什么东西秀给大家看，而且这个东西一直在累积，一直在累积，很多东西都是以前累积下来。我今天讲完这堂课，我在这边上会讲堂的课，我又累积了一些新的这些资讯，将来又可以分享给其他人。你有足够的记忆这个资料库，才有可能做研究。什么叫研究？就是讲的循势，昨天讲的循势导理，你要去判断利弊得失，探究它的真相。研究完，想办法发表，跟大家分享，请大家指教，看看有没有问题。现在发表比以前容易了，有很多管道可以发表。发表完，晓得没有错，来实践实行，就会比较可靠一点。实行以后，你发现有一些不足的，又重新阅读，这是一个好的 cycle。学习啊，每天大家看什么，做什么，这样子的记录习惯。大家有没有注意到我的笔记本是用什么笔记本？大家知道吗？对。Evernote 这个笔记本，它是一个云端的笔记本，所以你看，这些都是以前我读到的，但是我这个是你看这边有写2015年9月5号记录的一个本子，而且它很容易从网络上面各种角度来说，我给它一个名称叫做阿赖耶识记事本。大概2011年1月开始用的，叫做 Evernote， 它叫 Ever， 它可以让你 whenever 去随时随地的来记录。对我来讲，它真是一个我梦寐以求的梦幻笔记本一样，因为它可以不拘形式，
它可以用输入的、手写的、录音、拍照、网页剪辑都可以，不拘平台。电脑所做的、手机所做的、平板所做的都同样一份，因为它在云端嘛，都同样记录。它可以随时同步做浏览，然后借由笔记夹标签来做管理。像它这样子的，对。这个笔记本其实我给它一个名字叫做什么呢？有没有注意到它的符号是什么？这个是什么符号？一个大象的头，对不对？所以我给它一个名字叫做普贤笔记本。普贤菩萨不是骑大象吗？对，普贤。而且呢，回而北有普的意思嘛？什么的普贤笔记本。那像我会去注意到每个问题，这些就是我剪辑的。我从这个记录一直可以看出的这个时间点。那这些你可以做成各种笔记本包括这个各类各样的，佛教的也有，自然科学的也有，像天灾的问题，这天灾的笔记本。天灾人祸的问题，各类的问题。那主要它的厉害是在于搜寻，非常强大的一个搜寻功能，包括可以扫描辨识，而且呢，这个笔记本可以让我把日记本跟笔记本结合，因为它同时记录我的时间，我根本不用打时间，它就记录起来。有时候还可以记录地点。假如我有定位的话，包括酒店。所以对我来讲，我这个手机上的这份，就同样的嘛。所以他这边有快速键，我要拍照要录音也可以，要手写也可以。要做备忘录也可以，都可以。以前我晚上睡觉的时候，旁边会放一个笔记本，因为有时候睡觉忽然想到一个点子很好，有时候就很痛苦。为什么呢？第一个怕忘记嘛，怕忘记就会睡不着，然后睡着以后隔天起来就忘记了。所以最好的方法就是赶快把它记下来，然后就睡觉，隔天起来什么事情就继续做。我现在不用摆记笔记本，我就摆一个手机这边，因为反正它有键合。所以有想到什么事情拿起来，有时候用录音的，录音也可以，就这样讲。有时候用手写，有时候用这个笔记也可以，什么？那它已经录起来了。对，它就可以。他就所以这个假如可以养成这个习惯是不错的这个善用这样子的一个，这是以前我们那个时代没有的以前我们那个时代就要乖乖的一张一张做卡片。以前我做笔记从这样子的卡片开始的呢。就像是卡片开始的，就一张一张的做，记录起来。这个是在30几年前用的，那时候，那我那时候用到这卡片就很高兴了。为什么？要注意到旁边有洞，它最主要是在做管理那个洞大那可以
比较容易找到它。因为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做笔记有一个痛苦是什么？做完以后怎么找到它再出来用？这个是他的痛苦啊。所以我就想了一个办法，那时候还没有电脑那么普及的时代哈。这个洞有它的意义在，有编号编码。所以呢，我要找出我的东西的时候呢，我就用它有一根那个长的像毛线，打毛线那个管子，我穿进去，那需要的就掉下来了嘛，因为它被我穿洞就掉下来了。这是编号，譬如说我需要531这个资料，穿进去5，穿进去3，穿进去1，给它3个条件，抖一下就掉下来了，就不用一张一张去找嘛。所以以前搜寻要用这样子的一个比较笨的方法，但是至少是用这样子，可以看得出来这些洞的位置。这个角度可以看，下面的洞可以穿出来，让它抖落下来。所以做记录一个很重要的原则是怎么再找到它。东西是被你用才有价值的嘛，再利用才有价值的。所以这是一个重要的习惯啊，养成这种习惯。我一直觉得一个人，真的要帮助自己，帮助别人啊。当然，身心健康很重要。第二个是终身学习，怎么时常更新自己的知识、智慧？因为很多你没有去有更新的习惯，常常就执着在旧有的知识上面。所以，面对高龄化的社会，其实有2个痛苦要解决，一个是健康。一个是知识落伍，这是老人两个大的痛苦，所以你要养成这个习惯，知识跟得上，而且也比较可能帮助别人。真正你会发现，帮助别人很多都是知识，很多烦恼来自于错误的知识。佛教讲烦恼来自于无明，就是这个道理。所以怎么去检验，常常检验自己的知识，这个习惯其实。这个就是佛教认为很重要的正见。为什么正见那么重要？而你怎么保证你的见解正确？你就要不断的检验，不断的检验，不断的检验，有办法跟全世界人来切磋。越多人检验，它的可靠性越高嘛。很多知识藏污纳垢，藏在一些地方，它就会有问题耶。而你不知道那一个是影响你生活很大的。你有一些见解拿出来公开讨论看看，这个正确不正确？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习惯。好，我们另外谈到，为什么谈到身心健康很重要的一个理由是，2013年他们在选100大影响力人物，其中有一位是华人。他晓得是谁吗？李开复。他当时51岁，在台湾出生，在美国很多苹果、微软、谷歌他都待过，后来到这个大陆去。他的 Twitter 有3000万个人跟随，影响力很大。
但是在2013年9月，他的推特出现了这个世事无常，生命有限，原来在癌症的面前人人平等。9月这个隔几天报纸就出来了，癌症。理由是什么？原因是什么？生活习惯、生活作息不规律，长期熬夜，压力过大。他那时候就回台湾做一些治疗。他说：“不要以为年轻就可以透支自己的健康。回年轻的时候太大意了，不注重饮食，经常熬夜，没有运动。所以他说，以前常常说，花太多时间在事业金钱，没有去考虑兴趣理想，生病了才晓得珍贵的是心情、友情跟健康。所以他最近出了一本书，叫《我修的死亡学问》啊。这个讲这个道理，他主要是淋巴癌来提到这些觉悟的历程。因此，在这些习惯里面，我们譬如说讲，怎么能够微笑？要保持微笑，又不是天天傻笑，笑要有道理啊！你为什么会笑？我叫三笑因缘啊，这本书它叫三笑因缘的研究这样。抱歉，晓得诸行无常，你就会知足常乐，这是解脱道。晓得诸法无我，你就会觉得助人快乐，这是菩萨道。晓得涅槃寂静，你就会觉得寂灭罪乐，涅槃道。每天有这3个角度值得你笑，值得你微笑。像刚刚我讲的那个感恩，就感恩，晓得知足，晓得我现在所得的并不是理所当然的，很多人给我们的，所以你会想去付出回报助人。所以光是这个感恩就可以笑2次，对不对？笑一次是自己怎么有得到这么多，还有一个就我现在还有机会去帮助别人，还可以多笑1次。最后还笑一个，假如我这样子完成以后，所做已办，每天该做的事情都做好了，每个阶段该做的事情都做好了，没有遗憾。其实随时随地可以往生。你们有没有可能做到每一分每一秒都是往生最好的时段？每分每秒随时可以准备走。到这个时候就真的是可以笑傲江湖吧？我们现在来这么想好了，今天假如我们在上课有一颗手榴弹丢过来了，在这里。我常常会有这样子的观想：谁愿意去扑他、抱他？谁愿意舍己为人？我们要不要先问有受菩萨戒的人？觉悟法师有没有练习过？手榴弹丢过来，抱的。都可以，这是真实的故事啊，这很多在战争的时候经常会发生的。在越战就有好几个例子了，一个手榴弹丢过来，没有人去报，就7、8个人，那一半都死掉了。有一天去爬山掉下去，你跟觉道法师统统掉在一个。对，绳子上那个藤啊，藤子，这藤只能够1个人的重量，谁要放手？觉悟法师还是觉道法师？你们猜他们2个人谁会放手？华
宝山可以，你们在花宝山可以试验一下的哈。花宝山有很多藤呐，有很多悬崖，你们试验一下。所以，其实要练习慈悲观，这些，其实每天每分每秒都可以练习。一开始，先把每天当成最后一天。今天假如是最后一天，这个是一个很好的开始。很少人这么想吧？我们都觉得永远有明天，谁敢保证永远有明天？但是我们有一个很强大的错觉，是永远有明天。今天总有一天是你最后一天呢，有可能是今天。你的最后一天，其实你会发现跟今天差不多，就是这样子，太阳升起来又再落下去，一样的。今天最后一天，再来慢慢练习，一天最后一天。今天最后30分钟，这30分钟是最后30分钟。我们吃一顿饭差不多30分钟嘛，这个就是为什么佛教里面在讨论无常观，常常会问这个问题：人命在几之间呐？讲呼吸之间。但是在之前问的是说，有一个他说是在幻时之间，幻时之间是30分钟，所以在呼吸之间的练习是30分钟，是一个好的练习点。所以我现在的时间管理，大概都把我的时间30分钟做一个单位，来想。而这30分钟里面，25分钟工作，然后5分钟休息，25分钟5分钟休息，25分钟5分钟休息。这种时间管理我觉得非常好，特别对身心比较健康，因为我们常常一看电脑就过头了，眼睛就有问题了，所以我就提醒25要休息5分钟。这是一个很好的时间管理。你们听过这种时间管理吗？叫做番茄时间管理法 （Tomato Time）。这个有很多软体可以来运用的。我这里就有一个 Tomato Time， 这里也是一个 Tomato Time 的管理。这个，那我一按，一开始，你看它就倒数25。对，倒数25。那我要写这个报告，我估算一下，大概需要4个番茄时间。你将来会把事情的估计会越来越比较精确一点，4个番茄时间。那我已经用掉2个番茄时间了，还剩下2个番茄时间要把这个报告完成。你这样子的管理，心里面就不会焦虑。以前要写报告就想一口气把它完成，就一直拼，2个小时过去了，哇！结果发现眼睛也受不了，脊椎也受不了，就开始痛，腰痛，那边痛。这个。手机上面也有，手机上面也是有一个番茄时间啊。这个你们，我觉得好用的一个叫做花条番茄钟。你看它就，我一点它就开始，没有，只有前面的声音而已啊。接着不吵你了，就开始倒数。然后呢，25分钟到了就提醒你休息5分钟，5分钟以后再继续工作。5分钟起来，看看远的山呐，远的景，走一走，不要坐太久，再回来5分钟。我都把人生看成最后30分钟，你可以做什么？我会计算，我这25分钟可以回4封电子邮件，可以写几行字，可以看几段书，可以看几晚，你就会很珍惜的去把它好好完成。那我把这个事情完成以后，没有什么遗憾的。好，我们该结束了，是不是？拍照，对，有拍照。我们听说要花10分钟去拍照，然后晚上我们再继续
把菩萨道讲完。